其实也是这个昨天才检查出来，才真正了解。就在这个他检查出来，从这个那个叫什么？淋巴从淋巴那里这样扩散开来。那现在目前是可能还有这个肺部也有，那这个肝脏也有。那昨天医生就赶快要叫他进来，马上就先做人工血管，就准备化疗，先化疗。啊？现在也不知道啊，现在也要看医生，看怎么处理。因为我们现在目前也不知道。之前他一直有在追踪，直到他第一胎怀孕之后呢，那怀孕之后因为就去追踪也没用啊，也不能做什么治疗，所以就隔了好几年，有2、3年没去吧。对啊，2年了，有2年的时间了，2年的时间都没有去追踪啊。可是也不晓得就怎么会这样子。其实她怀这个男生的时候，她就之前要生产之前就一直咳嗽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觉得很奇怪的，看了很多医生，然后也不会好。后来她生产完，我跟医生讲说，是不是要把她检查一下，为什么咳了那么久？她自己还说啊，医生讲啊，这个。女人怀孕的时候就经常会咳嗽，这个生产完就会好。后来检查出来就发现有了，对啊。还好，就咳嗽，对，就咳嗽。现在不晓得啊，现在要听医生的指示嘛，对吧？用化疗之后再开刀吧。他要先化疗有可能是先从淋巴那里先处理掉，然后在肺部跟肝脏这边再开刀。现在新出生的宝宝是就没办法暂时。啊，对，现在暂时不行。那她怀孕了，怀孕就没有去做了。心想也大概应该也没什么事，检查那么多年，应该没事情。不晓得就是这样子。儿子就是也是要等他大一点。月子中心啊，对。现在在月子中心了，他大一点的时候才能动手术。谁也没想到过，怎么知道？本来觉得好好的。从昨天听到消息就哭到现在，哭了快2个礼拜。没有，我会很坚强。我会很坚强。我相信琪琪也会度过这个难关，因为上次她的化疗也是很痛苦，但是她走过来了。她这次应该也是会很坚强的走过来，因为她有2个小孩，他要照顾2个，我不哭，我不哭，要哭了啦。还有2个小孩，他要照顾，你知道吗？他不能有什么事情，而且还有一点，好，我不讲了，妈妈不讲了。不好意思，那我们就先这样，好吧？各位媒体大哥大姐，先这样哈。谢谢哈。谢谢，因为我跟医生有约时间了，